你知道吗？我就觉得你特别不一样。人类，不要怕，我们是来拯救你们的。亲爱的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回到 AI 追光。刚才大家看到的这1分30秒左右的视频，都是我在极梦里面的一个新模型叫 C-Dance 里面制作的。首先呢，我从头到尾把这1分半的视频给大家来讲解一下。首先呢，扣动了扳机，扣动扳机的时候，大家会看到枪口呢闪了一下，然后紧接着画面就转到了子弹穿透玻璃，然后慢慢的向前走。镜头跟随，但是这个镜头呢有一些违背了物理的这个规律，因为呢射出去的子弹肯定是一个子弹头，这个是我的问题，我生成的时候就生成了一颗子弹，子弹呢继续向前飞，飞到了黑白画面的男人的眼前，大家看他的眼神突然间睁大皱眉，这样呢他子弹向回走，然后又射向了女子，女子呢听见了一声枪响，然后倒地死去了。这个镜头呢一共是10秒钟的时间，我是用极梦里面的 C-Dance 里面输入了几张图片，还有呢输入提示词生成的这样的视频。紧接着下一个视频呢是2个人对打的镜头，我一共输入了3张照片，一张呢是2个人正面的一个远景，然后呢过肩拍对面的一样一张，很简单的输入了提示词让他们对打，就形成了这样的画面。2个人对打的非常的丝滑，而且呢感觉非常的正常的动作。最后呢是女子把男子给打败了，最后男子躺在了地上，大家可以看到，因为现在呢下着雨，他的身上都已经湿透了，而且他的表情皱着眉，非常痛苦的感觉，非常的真实。然后紧接着呢大家会看到的一个子弹时间静止的一些个切换的镜头，这是一个特写。首先呢大家可以看到它生成出来的视频呢是高清的 1080p 的一个像素，大家会看到它睫毛上的水珠非常的真实睁眼，它的这个动作呢，它的人物的面部表情色彩非常接近于咱们现实的这种拍摄的手法，大家看，而且呢水珠在空气当中静止，然后紧接着睁开了眼睛，水珠飞到了他的睫毛上，而且呢还有一个音效是特别的好，大家听水的这个音效非常的好听，而且这个眉头上呢还有一滴水珠滴落。背景音乐都是 C-Dance 里面自动生成的，运镜也是，然后我只是在提示词当中给它输入了一个时间静止镜头旋转的一个提示词。下一个镜头呢我是输入了几张图片，然后呢让它根据我在 Suno 里面生成的一首强劲的背景音乐作为参考，我只让它加入了一些音效，最后呢就形成了这样的画面。它是冲向了火星，火星的一个飞船着陆的一段视频，这是冲破大气层时候的图片，这是着陆的图片。最后呢飞船在峡谷当中飞行。下一个图片呢这些个运镜摇臂的感觉跟随的感觉都是在 C-Dance 里面它自动为我生成的。下一个镜头呢是动漫对打的一个镜头，我给了它3张图片，一个是男主的图片，还有一个呢是女主的图片，给了一张场景的图片，最后就形成了这样的视频。但是呢这一段视频里面我加了一个参考视频，最后呢就形成了这样的画面。今天呢大家会看到2个人说话的场景，这个说话的场景说话的语音配音都是在 C-Dance 里面自动完成的。觉得你特别不一样。然后紧接着呢是地震了，地震之后我给了它一个2个杯子的特写，它2个杯子呢由于地震地面震动而产生了震动非常激烈的效果，大家看，而且它的配音非常的到位。紧接着我告诉他了有一个
盗梦空间的一个运镜的一个手法效果，他就按照我说的盗梦空间的感觉给出了几个镜头，然后大家奔跑，大家看这两个人就是刚才坐那儿喝咖啡的一对情侣，大家疯狂的逃跑，紧接着来了一艘飞船，然后我在提示词当中说带有混响的声音说话，人类不要怕，我们是来拯救你们的。这个镜头呢，我给了他几张图片，然后给了一个运镜的一个视频参考，最后呢得到了这样的视频。这个火动作非常的真实，火苗打到这个怪物身上的时候，它的音效也非常的震撼。最后落地的时候有一声咚的声音，非常的好，而且男主呢非常帅气的站在这里。下面呢我就来详细的给大家介绍之前的视频是如何来制作的。首先我们进入到极梦，极梦用抖音账号就可以登录。现在呢它新出了一个模型 Cdance 2.0， 如果没有注册这个软件呢，它是现在有一个优惠，花1块钱应该是可以体验7天。还有一个方式呢是进入小云雀，在里面呢它是注册之后每天有120点左右的一个积分，可以利用这个模型做一个视频。我呢一直以来跟大家也说过，我是注册了极梦，成为了极梦的会员。我用的套餐呢就是标准会员，是连续包年的一个标准的会员。大家可以看到它现在有一个限时优惠，全场会员包年限时5折， Cdance 2.0 最低是4折，图 5.0 1年免费。它还有19天的时间，在这个期间之内呢，它的优惠还是存在的。大家可以看到我现在的积分情况是还剩2466，我一个月呢应该是给我4000个积分，做这些视频呢大概用了1600积分左右。在极梦如果说不使用最新的模型的话，它每一天呢都会赠送60到100个积分不等。大家呢可以利用这个积分来利用别的模型制作图片还有视频。首先呢我给大家介绍第一个视频。第一个视频是这样的，首先呢我们选择视频生成，在模型里面呢咱们选择最新的 Cdance 2.0， 它下面还写着限时全员可用，会员生成最低享4折。这里呢我们选择全能参考，下面还可以选择首尾帧、智能多帧。首尾帧是首张图片和尾张图片中间的过程当中它会补齐之间的画面。下面的智能多帧呢是可以上传多张的同等比例的图片，模型呢可以把图片都连接起来，非常的丝滑。主体参考呢就是可以最多上传4张图片，利用这个图片呢进行参考，然后输入提示词生成视频。今天呢我们来做全能参考。下面是比例，刚才大家看到我制作的比例呢非常的细长，我用的是21:9的这个电影模式，还可以呢选择16:9、4:3、1:1、3:4、9:16的竖屏都可以。下面是选择时间，从4秒到15秒，这个时长呢也是积分不一样的。如果选4秒呢，大家看是20个积分，如果选择5秒是25积分，以此类推。我一般呢是根据视频所需要的时长来规定用时多少。如果15秒呢最多它是用75个积分。上传视频参考的话呢，它的积分会有很多，差不多可以增加1倍的积分。我现在要制作的第一个视频呢大概10秒钟左右，我就选择10秒。在后面呢有一个引用参考，引用参考呢它是把你上传的所有的图片都列出来，还有图片1到图片5，我是上传了5张图片嘛。你可以点击这个 add， 然后点击你所选的图片，在后面呢可以输入这个图片在视频当中的作用。第一个视频我没有用引用参考这个功能，是这样的。首先我第一张照片是这样的，一位女子呢拿了一把枪，这些图片呢是我在 GPT 里面生成的。第二张图片是一颗子弹，其实这颗子弹呢我应该是用一个子弹头，就不再更改了，只是给大家呢做一个演示。第三张照片是子弹穿透玻璃的瞬间。第4张照片，子弹到达了男人的眼前，这张图片呢也是在 GPT 里面生成的。第5张呢和第1张差不多，
但是呢，第5张的色彩变了，它右面呢是黑白的，左面是带有颜色的。因为最后呢，我设定的是子弹回射，然后把女子给击倒。我这些图片呢都会在结束之后，我打一个包放到网盘当中，大家呢可以下载这个压缩包，然后进行练习。图片上传完毕，我在输入栏当中呢是自己输入的提示词，我是这样说的。首先呢，女子说去死吧，扣动扳机，砰的一声，子弹急速的射出，镜头跟随急速旋转的子弹急速穿过玻璃，玻璃碎裂，镜头跟随子弹来到男人面前，突然静止，镜头360度急速旋转到子弹的地方，男子皱眉，微微睁大一点眼睛，子弹弹头冲向镜头射来。下一个镜头是冒号，女子的手枪被子弹打飞，摔倒在地，镜头一镜到底，连贯丝滑，震撼的背景音乐，恰到好处的背景音效。下面的设定咱们都设定好了之后，就可以点击向上箭头来生成视频。现在大家看，它是用50个点的积分得到的视频呢，是这样的。去死吧！接下来我们制作第2个视频。第2个视频同样的视频生成 CDance 2.0， 全能参考21:9。15秒，比刚才增加了5秒，用3张图片。第1张2个人对峙的图片，第2张过肩镜头，第3张是不同方向的过肩镜头。照片都是在 GPT 里面生成的。提示词是这样书写：男女对打，一镜到底，连贯震撼动作自然流畅。最后女的把男的踹飞，男的摔倒在地，武打音效，紧张的音乐，镜头围绕2个人旋转推拉摇移的运镜，快慢动作结合，电影感觉。然后点击向上箭头。哦对了，现在用的是积分是75个积分，因为呢咱们用的是15秒的时间。然后点击向上箭头。非常的完美。我给大家的压缩包当中呢都有视频，大家可以利用这个视频作为视频参考来生成视频，这样的话呢成功率会高一些，但相对的来说呢它用的积分也会更高一些，大家呢可以自由选择。第3段视频是这样的，我们继续选择视频生成 CDance 2.0 全能参考。我这个比例呢给输错了，如果大家再继续制作的话呢，可以选择21:9，因为21:9呢是电影的一个格式。时间是10秒钟，我也没有用这个引用参考。它现在的使用积分是50个积分，是10秒钟的时间。第1张图片，第2张图片是3个水滴，后面呢是人物的虚影，是前景深。第3张是眼部的一个特写，水滴在睫毛上有水珠。第4张是雨滴和人物的一个清楚的一个画面。最后一张是一个全景，但是呢在视频当中全景应该是没有体现出来。提示词呢我是利用 GPT 生成的，我是这样告诉他的，是一共8秒钟的时间。虽然我选择了10秒，但是我让他给我出了一个8秒钟，按照时间的流程给我一个提示词。他呢大概是这样写的，从0秒到 1.5 秒，时间瞬间被冻结，人物保持绝对静止作为世界秒点，雨滴、水珠、空气颗粒全部悬停在空中，雨滴从睫毛滑落，瞬间睁开眼睛，等等等等。最后呢他给我是一共8秒钟的提示词，但是我选择的是10秒，害怕它8秒钟这个提示词呢会比较长，模型呢有可能理解不够，所以呢我给它赋予了2秒钟的时间，一共是用50点的积分，然后点击向上箭头。下一个视频是这样制作的，首先我们还是选择视频生成 CDance 2.0 全能参考，比例呢我还是选择21:9，然后这一次是15秒钟，一共呢使用的积分是75个积分，
这是第一张图片，第二张，第三张，冲破火星的一个大气层，下一张飞行在火星的表面着陆的一张照片。这些照片都是在极梦当中生成的，用的模型是它最新的一个 5.0 的模型。这些图片还有提示词我都会放到压缩包当中，大家呢可以随时下载。这些图片都是利用提示词来生成的。火星的表面，这是冲破火星的大气层的一个照片，可以选择自己喜欢的照片，然后呢加入到这个视频生成当中。这个提示词是 GPT 给我的提示词，然后呢我又稍做了一个更改，提示词也会放到压缩包当中。但是最后有一个不一样的是，我加了一段音频，这一段音频呢也是在 Zuno 当中制作的。Zuno 是可以用谷歌账号来登录，每一天登录它都会每一个账号有50个点的积分，可以利用这些积分来制作免费的歌曲。但是如果你利用歌曲呢进行盈利的话，还是尽量的来注册成为它的会员，这样的话呢就可以随意的商用。我注册的呢是每个月8美元，一年是96美元，每一个月是可以生成500首的歌曲，相当于就是250首吧。因为呢500首歌曲，其中你每生成一首歌曲，它是给你2个版本来进行选择。我是让 GPT 给了我一个提示词，我是做了一首背景音乐，这个提示词呢我也会放到压缩包当中，大家呢都可以随意的下载。而且之间呢压缩包里面都分好了文件夹，第几个视频第几个视频。进入到 Zuno 之后，点击左面的 Create， 上面的歌词输入栏可以把它关闭，因为咱们做的是背景音乐， GPT 给我们的提示词粘贴到 Styles， 也就是背景音乐的提示词的框子当中。然后下面呢我写的名字是太空背景音乐，然后就可以点击 Create 这个标来生成歌曲。我生成的2首歌曲，大家听听效果。这是第一首。这是第二首。如果感觉哪一首喜欢的话，就可以点击右面的3个点，下面呢有一个 Download， 上面是 MP3 版本，下面是 WAV 版本。如果没有注册成会员的话呢，只能下载 MP3 版。我呢是注册了会员，可以下载 WAV。WAV 格式是无损压缩格式，要比 MP3 好很多。点击 MP3 就可以直接下载。如果点击 WAV 呢，它需要一点时间，因为它的文件比较大。然后点击下载到电脑当中，咱们可以利用剪映来截取15秒之内的一段歌曲。点击导入按钮，把刚才下载的音乐双击导入到剪映的素材库，鼠标左键点击拉到音频轨，选择一段自己喜欢的15秒的音乐。举例，从一开始吧，然后呢拉着这个花块拉到15秒左右。现在是14秒27，鼠标到达音乐的最后端，出现这个标的时候呢，点住左键向左拉，拉到指针这儿停止，然后点击右面的加号把它放大，大家就可以得到了一个15秒之内的音频。然后点击右上角的导出，把视频导出给它关闭，点击下面的音频导出，可以选择这些格式，一般呢都是选择MP3 或者是 WAV 的格式，咱们选择 WAV， 然后点击上面呢是输入名字的地方，你可以输入这段截取音乐的一个名字，然后下面呢是导出至，点击右面的文件夹，选择要导出的文件夹，然后点击选择文件夹即可。我呢选择下载，然后选择文件夹，然后点击导出，音频就导出到了电脑当中。这样的话呢，我们再回到极梦，刚才呢已经上传了1、2、3、4、5张照片，然后在右面的这个加号的地方点击加号，然后双击刚才我输入的001，也就是刚才截取的这个片段，把它上传到极梦当中。
这样我们就拥有了5张照片，还有一个音频的一个参考音频。这样迪梦就会根据这个5张图片的提示词来生成视频，根据咱们上传的音频来作为背景音乐，之后咱们就可以点击向上箭头来生成视频了。下一个视频呢是非常炫酷打斗的一个动漫的一个场景，一样选择是视频生成 CDance 2.0 全能参考 16:9， 咱们可以用21:9，时长是10秒。下面呢咱们这一次是用上了引用参考，第1张图片，第2张图片，大家也可以根据自己的要求自己更换图片。这是第3张图片，是一个场景。第4个呢就不是图片了，它是一个视频。这个视频呢我也会放在压缩的文件夹当中，一共呢给大家做了3段视频，大家可以用这个视频呢来做视频的参考。点击这个上传参考内容，大家呢就可以找到我为大家准备好的一个文件夹，比如说这个动漫炫酷镜头的运镜的一个参考。双击打开之后呢，里面有视频，大家就可以选择这3个不同的这个视频呢作为参考大家看一下这是一个穿梭的一个视频，这个是一个武打的视频，这也是武打的动作和其他的都不一样，非常的炫酷。比如说把这个双击导入，它就会导入到这个参考的这个库当中。你可以上传图片，还可以上传音频，也可以上传视频，最多呢加起来是9个。首先我们在对话框当中这样输入对打，然后选择第3张照片的场景作为场景的参考。下面是一个视频，视频呢是参考运镜打斗效果，动作连贯，一镜到底，震撼音乐和音效。点击引用之后，咱们就可以，刚才我输的是图片3，就点到这个图片3，后面呢输入场景参考，然后呢在到达场景参考的后面有视频参考的时候呢，就点击这个 at， 下面有一个视频，你上传视频呢之后，视频是作为这个视频打斗的一个运镜的参考，也是一个效果的参考。点击这个视频之后，在后面的输入参考运镜打斗的效果，动作连贯，一镜到底，震撼的音乐和音效。所有的图片视频都在压缩包当中，大家可以利用我的这个制作的视频呢来作为一个视频的参考。当然了，也可以自己制作更好更炫酷的视频作为一个参考来制作视频。右面的积分，大家看，你上传了视频之后呢，积分增长了1倍，现在是100个积分，然后点击向上箭头，就得到了这样的视频。在文件夹当中呢，还有2个参考视频，其中的一个参考视频出来的效果是这样的。它是一个穿梭的一个特效。还有一个视频呢，如果利用它作为参考视频的话，生出的效果是这样的。人物、场景、背景都是可以更换的。下一个视频是模拟《盗梦空间》的那种电影感觉的一个视频。这个视频呢非常的简单，首先只是用了1张图片，这张图片呢就是2个人坐在这里喝咖啡，咖啡呢有2个杯子放在这个桌子上一男一女呢，一对情侣正在聊天。聊天的时候呢，我让 CDance 来说了一段对白，主要都是体现在提示词当中。提示词是这样写的：2个人正在中文对话聊天，突然地面颤动，咖啡特写在激烈的颤抖，男女非常的紧张，背后的高楼大厦突然变形扭曲叠加，形成盗梦空间的场景，极具压迫感。空间时间扭曲
两个人手牵手拼命地逃跑在人群当中，很多人和他们一起奔跑，天空出现巨大的阴影，一艘外太空巨型的圆形战舰 UFO 出现在城市的上空，压迫感，大家抬头望向天空的巨型战舰，战舰传出带有空间感和回声的声音。人类不要怕，我们是来拯救你们的。背景音乐要震撼、紧迫、专业音效，它用的积分呢是75个积分，用的是视频生成 C-Dance 2.0 全能参考21:9的格式，一共15秒的时间。这个引用参考并没有用，点击向上箭头，我们就得到了这样的视频。我就觉得你特别不一样。人类不要怕，我们是来拯救你们的。下面的这个视频呢，也是非常炫酷的动漫的打斗的一个场景。首先我们上传了一个图片，第一张是一个怪兽，有些吓人啊，都是在 GPT 当中制作的。这是一个动漫的卡通人物。第三张是他们在战斗的一个场景。第四个是我上传的一个视频，这个视频呢也在文件夹当中，大家可以点击参考内容，把这个视频呢上传到 C-Dance 这个模型当中。大家呢可以找这个动漫怪兽打斗007的这个文件夹，里面的视频呢是这样的。其实就是我制作的这个视频，我把它生成了一个480标准的一段视频，因为你太高的视频呢，模型是不会认的。提示词是这样写的：图片3，咱们点开这个引用参考，图片3是一个场景，所以呢，图片3的后面写场景。图片2是主角，后面写主角。图片1是被打死的一个怪兽，然后呢，下面是参考视频，点击参考视频，后面输入参考动作和运镜，一镜到底，丝滑专业。用的是视频生成 C-Dance 2.0 全能参考21:9的格式，15秒的时间。用的积分呢非常的高，是150个积分。然后点击向上箭头，就得到了这样的视频。大家不要忘了，在视频的右下角有补帧，把它补帧到60帧，再右面是提高分辨率，这两个键一定要点，最后得到的视频是高清视频。到现在为止呢，基本上一开头的视频所有的片段的制作流程都给大家详细的分享了。下面呢，我又制作了一个这样的视频，大家看。大家如果看过我之前的视频，就会知道这张图片呢是我20多岁的时候呢，图片，然后呢，用 GPT 来生成的一张类似我的20岁的一个图片。我用自己声音克隆的一段歌声，把它上传到 C-Dance 当中呢，让它来对口型，然后又上传了几张卡通的图片，这些卡通图片组合起来，让它为我生成了一个动漫 MV 爱情版。大家也可以呢上传几张这种动漫的感觉的图片，然后呢我又上传了一段在 Sono 当中生成的一段音乐。第一张呢是我唱歌的一个图片，然后第二个呢是我截取的一段音乐，后面的几张呢都是在生图软件当中生成的这个卡通的图片。然后在引用参考当中呢，用第一张图片来唱歌，用这一段截取的音频作为参考音频，然后2、3、4、5、6、7这几张图片呢，都是制作浪漫、动漫、恋爱的一个视频，画面连贯、感人、专业运镜，就形成了那样的视频。用的呢也是 C-Dance 2.0 全能参考21:9 15秒的时间，用的积分呢是75个积分。好嘞，今天的视频呢接近于尾声了，现在呢已经快过年了，所以在过年之际呢，祝愿大家心想事成，万事如意。
我这个视频呢，总恨不得给大家做的更详细一些，所以呢，时间稍微会长一些，大概呢30多分钟左右。感谢大家的收看。之前呢，有粉丝朋友说了，这个 AI 之光你为什么不出一期这个 C Dance 的讲解呢？其实呢，它刚一出模型的时候呢，我就在研究，我尽量呢是给大家提供一些更便利的方式来进行练习，让大家呢少走一些弯路。C Dance 现在呢是需要注册才可以使用，但是呢，大家也可以下载一个小云雀，小云雀里面呢是每一天一个账号都可以给100多个积分，可以跑一段视频。大家呢感兴趣可以去试一下。C Dance 在我使用的过程当中呢，它还有很多可开发的一些个特色，在以后的视频当中呢，我也会慢慢的给大家来制作视频来讲解。如果大家觉得这一段视频对大家有所帮助的话呢，希望大家订阅、分享、点赞，也可以呢在留言的地方向左滑为我热推一下。AI 之光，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一期再见。